哎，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戴解说的《我的 GTA 5模组世界》。进入游戏以后，我们按小键盘的减号，用28键选择第二个。等一下，我们的死亡飞车在此。这个地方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死亡飞车的一个玩法。先上车，啊，先不用上车。用小键盘的一号键选择车子是否跟随我们。哇，这车吊吊的，搞得跟蝙蝠侠的车一样。别跟着我，我们搞一辆车看他是不是跟后面跟着我。我们直接调一辆车出来。嘿，不要这辆，这辆好，跟着啊，乖乖的。看你能跟我多久。上车你跟不跟？我也跟，我看他能跟得能多快。我可是富兰克林啊。他跟吗？哦，跟真跟着嘿。我们飙一下，看这车到底能不能跟上我。自己跟自己的车飙，吊吊搭。我们应该搞一辆快一点的车的。哦，跟着在，哇，这车水宝嘞，我不能放弃你，来吧，帅气。然后我们上车。然后按这个小键盘上的零啊，切换出变形菜单，可以进行变形。4×4，对，刚才那个跳出来了一下，这是4×4，然后可以按方向键的二键，然后我们再变形。等一下，屌不屌？只是这样呀而已，蓝并卵。然后再按小方向的零键，警车模式，这个声音音效不错。好，警车模式。然后这个是战斗模式。好，回到了我们战斗模式以后，我们还是喜欢用这辆车。然后用小键盘的二架上机枪，三键放烟雾。我们先把这辆车啊调成无敌，人呢，啊，也调成无敌。别惹我，离我远一点。然后小键盘的四键和六键是这样，好车，好车 ，shift 的键跳起，用八键是 EMP， 让附近车辆全部丧失动力。有没有用啊？啊，只有自己警车有用。看看警车来不来 ？EMP 准备 ，EMP reloading。不要给我出中指，找个警察玩玩。然后小方向键的七键是让警察可以消失掉，我们方向键的八键，看到没有 ？EMP， 这样还不够。用方向键的 Q， 用那个 Q 键可以装填导弹。我们和警察玩一会儿 ，Let's go。Q 键是装填导弹和发射导弹。小小的，再按个 Q 键，大家看左下角这个地方，看到没有？车子的旁边，就是松，就不刚。哎，我车着火了怎么办？我车子无敌的呀，走。来吧，倒退一点，不要松。就是刀，来吧 ，EMP， 追上来。按九键是加速，但是我没有感觉到九键可以加速，还不如让我们 Frank 进行加速。扫射二键，小键盘。好，让我们玩一会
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嗨也嗨了，塞也塞了，赛也赛了，玩也玩了。让我们看看，好好看看我们这辆帅气的车子。但是它有时候啊，还会出现一些问题，就是没有办法 follow 我，就是没有办法跟随我。你必须上一下车以后啊，才可以跟着我。美丽的晚霞，帅气的死亡飞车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老戴。喜欢看更多的模组，更多 GTA 的娱乐视频，坑爹赛道的坑爹赛道各类模组，关注我一下吧。也可以到我的斗鱼直播间来，直接百度搜索老戴在此，可以找到我的优酷空间，可以找到我的直播间。啊，我们老规矩，别叫，撸一管，贝贝，贝贝，贝贝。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这个地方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死亡飞车的安装方法。我这个安装包里面啊，有两个，大家下载下来以后啊，应该是这样的一个名字啊，十二级的这样死亡飞车的一个，里面有两个包，两个包你直接选用一个。如果选用懒人包的情况下，你除了这个安装方法不动以外，直接拖动到你的这个 GTA 的模组里面，当然前提是你是纯净版的，那这样直接粘贴进去就可以了。我这个目录啊，都给大家全部都已经分好了。如果您是比较会玩模组的人的情况下，这两个东西大家应该都已经装过了，这是脚本的一个支持的一个软件。然后打开死亡飞车以后啊，单独把死亡飞车的这个也是这样直接放进去，该覆盖的覆盖全部覆盖掉就可以了。这里面两个，这个地方是死亡飞车的脚本目录和额外声音的这样的一个模组，声音的文件。 Updata 是覆盖到 X64， 稍等啊， Updata X64 DLC Packs， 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单独文件你可以直接扔过来就可以了。但这样还没有完成啊，这个地方需要用到这个 Open4， 我们用 Open4 打开这个目录，替换一个那个修改一个文件，大家稍等一下，大家可以看到，修改到 updata 这个文件，这个文件，然后 data 里面的 DLC 列表，来找到这个 DLC 列表，双击打开以后啊，这边这在这个地方啊。也就是那这个东西，我们把它给拖拽出来，然后右键编辑以后啊，原来这一行是没有的，你可以自行在这边粘贴上这一行，然后保存这个文件。我会给大家放在这个地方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不会编辑的情况下怎么办？那就采用我这个东西直接覆盖进去，但是有可能你的版本比较新，所以我建议大家把它这个文件啊直接拖动出来以后，按编辑，在最下面一行，这前面是两下，按两下 table 它会有变那么长，就只按了两次，两下 table 键，然后粘贴上这个代码，然后保存了以后退出，然后这边按编辑模式，然后放进去。这个文件大小是一样的，然后编译一下，因为它这个文件啊比较多，所以编译起来相比之前的其他软件相对比较慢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东西是干嘛呢？让这个脚本啊认这个
这个文件夹，就可以使用小键盘的减号键去调出哪一个，怎么调，选哪一个，我在视频里面都有介绍，因为它这个会出的比较慢。这样的情况下，也就是说懒人包扔进去以后编译一下就可以了，其他会玩的就不用我多说了。好了，本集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它编译起来相对比较慢一些，大家拜拜。